革命人坚持信仰，不畏牺牲，与侵略者抗争的不屈精神。确实是这部剧啊，跟大家透露一下，已经完成了我们的前期拍摄任务，正在进行紧张也有戏的后期制作。那接下来，让我们有请《叛逆者》的导演周游、主演朱一龙、童瑶上场跟大家打招呼，有请各位。欢迎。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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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，哎呀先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这个从这个现场手机举起来的140多部看出来，热度还是蛮高啊。140多部，我这个1400多部都有了吧1400多部啊。来吧，给大家3秒钟时间拍好。来，一一打个招呼吧，从导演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这个戏的导演周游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朱一龙，在《叛逆者》当中饰演林南生。现场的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演员童瑶，在《叛逆者》当中饰演的是朱怡珍。欢迎3位到来。这个谍战影视剧一直拥有高收视，它烧脑、悬疑，剧情张力非常吸引人，一向以来啊，大家都很喜欢。咱们的《叛逆者》呢，还未播出就吸引了很多人的关注，可以说未播先火。是不是我们先请2位这个主演吧，给我们做适度的剧透和一些描述，把大家的胃口稍微再往上调试调试，好吧？来，一龙，来。我饰演的角色叫做林南生，他身上既有书生的沉稳，然后也有一名战士的热血和坚韧。然后他在经历了很多坎坷之后呢，选择了一个正确的道路，坚定了信仰，努力的去报效国家。对于剧情一个字儿没说，是吧？人物小传啊，就是嘴都够严的哈，周导，这是您下了死命令吗？周瑶，童瑶，来。我在《叛逆者》当中饰演的是朱怡珍，然后这是一个上海的大家闺秀，然后同时也是一个拥有革命思想的进步女青年。然后她在大学的时候经历了一段有目的比较复杂的情感之后，然后她就成长了，然后接着坚定了自己的信念，然后投身于革命事业当中。你一说剧情的时候，我就看一龙这么瞪着你，是把他说漏嘴了吗？我没说是谁。那我们还是问问周导，周导对于剧情应该是您最了如指掌。那么，这也是你们3个人第一次合作，是不是？周导第一次和一龙和童瑶合作是吗？怎么样？感觉好极了。感觉好极了。那您先给我们透露一下剧情吧。您印象最深的一场戏，能分享吗？我印象深的戏太多了，我觉得这个戏，首先我觉得得感谢大家那么大的关注啊，然后我们也集合了台前幕后，包括他们2个在内很多优秀的演职员。这个戏原小说改编难度很大，本身有这样一个题材，所以从我拿到剧本到拍摄中间大概有2年的时间。我们在做剧本的重新的调整、筹备，真的是也特别感谢新力传媒对我们这个戏的厚爱和支持，整个这个故事大概跨度了10几年的时间，然后他们2个人基本上在这个戏里面聚少离多，真的是聚少离多，所以他们除了那个特别认真以外，就更珍惜他们在一起的这些戏。有一场戏是你们在那个大学跳舞那场戏，我印象当时就挺深的。当时学校里要举行舞会，朱怡珍是大4的学生，然后林南生我这是不是剧透了？适度的剧透也是可以有的。林南生是假扮成助教，然后去接近朱怡珍，然后你这应该是第一次在戏里边跳舞吧，在舞会上？不是第一次了，但是反正也你就说第一次啊，第一次。他特别认真，然后他就老想说，哎，咱们要跳一个什么样的舞？然后因为我们瑶瑶她是舞蹈专业特别见长，然后又想跳的他们2个舞蹈又不太一样，
然后呢我们又很认真，不想脱离那个时代能够跳的那些舞蹈，然后我们就商量，我看他特别认真，后来我给瑶瑶说，我说不然我们就干脆别告诉他吧。后来就一直我们就瞒着，就一直没告诉他，一直到真正拍的时候，一龙才看到哦，原来跳这么一个舞蹈。对，但是还挺好的，就是又表现出了瑶瑶那种他这角色的那种爽朗呀、大方直率，然后一龙他这个角色的那种真诚啊，包括很单纯的那种感觉也特别好。我觉得真的还挺值得期待的。对，跟周导汇报一下啊，您今天来到的是电视台啊。我们平时不靠文字传播，我们靠的是现场的影像，所以您刚才说的那些啊，都太苍白了，我们听不明白是什么意思，你知道吗？怎么就苍白了呢？就非常你真是苍白体育节目主持人。所以我们需要是不是把刚才您说的那个现场给它立体的呈现一下，对吧？您说这个，其实我们听不大明白什么叫故意接近。什么叫什么第一次跳舞？反正这逻辑不是特别清晰。你要是现场不给他演一个小品，他就过不去。不是，你现场就是他拿个道具是不是？不是，他当时怎么跳的那个？哦，你让他跳一下是这个意思吗？你怎么可以对演员有这样突如其来的提问？我觉得我们既然导演都没有事先告诉2位演员要拍什么戏，那我们电视台也不告诉演员我们事先要干什么，那你们就跳一段的吧。来试一下，来，对，来，话筒拿着，我们都躲开一点，因为他这里面有托举，所以我们稍微都躲开一点。来，我们都稍微躲开一点，稍微躲开，别影响人跳。来，就看来 music 来。其实我也可以说一段别的，你俩这就是剧当中的那种，对，一小段就好，对，一小段就好，意思到了就好，完全就没有跟他们说过。对，今儿晚上都上热搜，我跟你说。啊，来，当时怎么拍的？下不了手了吗？是不是？来，对，绅士一点。好，你踩着童谣了。对，朱一龙把别人喝咖啡的时间都用来踩别人脚了。这确实，平时这个一看就是平时没有在这个方面多磨砺。我想起了我爸爸妈妈在家里客厅温暖的样子。为难2位了啊！这是我们主要是打开对这部戏的这种想象。是的。我们刚才说到拍摄道具特别重要啊。这能把我们的拍摄现场能还原。听说今天周导给我们现场带了一个挺有意思的拍摄的道具，是吗？我们拿上来好不好？拿上来，给大家看看这个道具。来，是有一个道具吗？来这边，哟，来。哎，是您说，还是请我们的主演说说这个道具，再让他们。童谣手里拿的是好美，一个发卡。哟。对，一个发卡。其实这个发卡是我们戏里一个比较重要的道具。你别看是一个小小的发卡，它差点让朱一真丧命。对，因为我当时在学校其实是学运组的组织工作者，然后我一般都是通过戴上这个发卡来联系我的上级季中原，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在我们家养伤的林南生。他是一个国民党的特工，然后就被非常聪明和睿智的他发现了我戴这个发卡的频率，然后汇报给他的上峰，然后最后朱一真被捕。对，一个发卡性命攸关。那一龙手中拿的是一个一个相机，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林南生当时拿这个相机在申江大学的时候跟踪朱一真，就是用这个相机拍了很多照片。对，没了。
这是你当时的这个记录，他整个的这个行踪，对吧？对，你自己平时是摄影爱好者吗？摄影技术不是很好。这还是个古旧款是吧？对，它还是一个胶这是片的古旧款那种，得上胶片。对，是，但这个其实跟我们当时那个好像还不太一样。不太一样啊，对意思到了，不是一个情意思到了，意思到了。嗯，这个刚才听导演讲，这个两人聚少离多，但是情感经历延绵10几年之久，是吧？共同成长，最后能够达至我们这个剧的需求。但是我们一直很关心这男女主角的默契度怎么样啊？这默契度可能一个是剧中塑造，一个是本身故事情节当中要求两个人很默契。我们想在现场做个测试，这我没玩过这样的游戏，他们说叫2选1啊。2选1。这个我争取呢，把这个后面我们每一个题目是2个答案。我说完之后，你们以最快的速度说出你更倾向的那个答案。它其实本没有过度的逻辑关系，只是看你们俩想的是不是一样，好吗？来，做好这个准备，好吗？这个好，请国民党特工也做好准备。来啊，来第一道题，茶叶还是咖啡？咖咖啡、刺绣还是插花？刺绣，必须同时说啊！那你稍微等我一下，我翻一下吧。来，准备好，准备好。草叶鸡还是贵族之家？草叶鸡、草叶鸡，哎，红烧肉还是烧茄子？红烧肉、红烧肉，胸针还是项链？胸针、胸针，巧克力还是奶糖？这个巧克力，巧克力。就像跳舞一样你平。时都是这么萌的吗？就是没有，真的。来看着我，红色还是黑色？红色、我们一块说啊，对，黄色还是绿色？黄色、黄色，你们俩超级萌，这在体育频道就那个哈，我们俩默契程度还可以吧？还可以，挺好还可以的。我就没有看一个不默契的，因为都是一个跟着一个说。没有。其实刚刚那些问题在戏里面其实是有线索的，哦，真哦对，的，都是我们两个很共同很关键的道具。我说你们怎么或者共会同经历的一些慢场景？慢半拍，是因为你们在想剧情。对，对，它是在剧情里面有出现的重要道具。明白了哦，。真好，真好。这个我们这个测试不仅是能够测这个默契程度，还能对剧情有所展开，对有一定的想象力哈。是的，是的。但拍谍战剧来讲，对你们是一个新鲜的这个尝试，是吧？它跟拍别的戏可能不一样，不是那种放烟花的那种戏啊，是吧？它这个戏不一样，它是开枪的那样的戏。想问你们啊，在谍战戏当中担主角，他有什么会不一样？他始终提一口气嘛，还给自己设置个特殊的情境？来，童瑶先来。你说完他就知道怎么说了啊。好，对，就是我觉得就是这个谍战剧来讲的话，从剧情上来讲，它特别有张力，然后每个人身上都背负着很重要的使命，然后你不知道第二天醒过来你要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是死还是活，所以就是这种大的情感会让你去，跟以往的现代戏什么不太一样，对。这会特别入戏吗？就是演着演着说朱一龙昨天那个眼神什么意思？会有吗？会有那种就是也会在走心剧里，我看他还是看得透透的。哎，我觉得嗯我认识你这么久，你突然变成了个小影迷，我啊，真的。对啊因为我第一次跟你主持这个电视剧，你突然变成了一个影迷。你一般逻辑思维都很强，但是我完全听不到逻辑思维。你说现在听不到了是吗？来吧，那我再展现一下我这方面的特长。那想问问一龙，你演这个戏当中，你除了对着镜头想，哎，这个帅不帅，还有演谍战戏会有一点什么不同的东西？对演谍战戏，这个戏里面首先肯定跟形象，我们不会想他帅不帅，在每个镜头里面。然后在这个剧情里面，他一直肩负使命，然后一直非常的隐忍，在整个过程当中，对于我表演来说，这一次其实难度也比较大，因为他整个像导演刚刚说的，经历了10年之久，然后他在里面经历过身份，然后信仰的转变，最后成长成为一名坚定的党员，然后找到了正确的方向，报效国家，这样，那其实选演员的时候，一定觉得这演员讨人喜欢，能够给剧带来高流量、高关注。那想问问导演，你选这个童瑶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把这个真实的女主角和她之间要做个比对哈？说他们的相似度在哪儿？您先别说，您先听她说。你认为相似度在哪儿？你和这个剧情当中对这个人物的要求有相似度吗？
我觉得这样吧，嗯，斌哥，我们快问快答，不需要深入思考，本能式的反应，好不好？我觉得当然肯定是有相似度的，因为导演选我们来演其中的角色，一定认为我们某个特质会特别像那个人物，那我觉得是坚定自己的信仰吧，然后有理想，对，还有什么导演？我接下来要对2位主演进行一段快问快答，好，不许犹豫，好，直接给我答案，本能式反馈，好不好？我们从一龙开始，请听好。首次在谍战剧中担任主角有什么感受？太难了。太难了。啊，好，你与林南生在性格上最像的地方是什么？自己选择了之后，坚定自己的选择吧。如果生在那个年代，你会想成为林南生那样的人吗？想，但是很难成为像林南生那样的人，因为他有很多际遇，然后接着说，没关系。完了。对，我也希望成为那样的人。你想成为他那样的人。对，这个是努力的方向。对，好的，张斌老师。现在问童瑶啊，朱一真这个角色最吸引你的点是什么？他能放弃优越的家庭环境，然后坚定自己的理想，投身于自己的理想。演着演着有没有一种感觉，他就是世界上另外一个你？有。什么时候发现的？怎么发现的？就是演每个角色的时候都会发现，他就是世界上另外一个我，这就是做演员有趣的地方。如果你想送朱一真一个礼物的话，会是一个精致的发卡吗？不会，我会想送朱一真林南生给他拍的照片，因为我没看过，我想看他拍的怎么样。好，这由导演来完成最终的使命。好，谢谢3位给我们带来一个对未来充满期待的一部大戏，一起关注《叛逆者》的热映。谢谢各位，谢谢3位，我们期待荧幕上见。谢谢你们，谢谢周导，谢谢。我们每个人。